她是一个从外地嫁过来金陵口的一个媳妇所以她来的时候，这间庙已经有了所以她常常在这边走动听到这里的人的每天这样对阿嬷的感恩对所以对她的圣德义行，终于感召到她坚守的对她的丈夫的承诺。她走了以后，她一个人全部扛起林家的生计，让金厅口这里的所有的人呢看重她，对她有一个肯定和认定，她是一个贤德的媳妇，因为她受到冤屈、受到残害而身亡，而且官府呢又要撇清事实，要掩盖他们的事，要撇清责任，最后的引起人神共愤，才有神明来帮助他。陈守娘是咱中国历史上，我感觉是第一位为着争取妇女权益的一个什么的，一个迄个危险分子，因为他生前受到的虐待，甚至是虐杀残害，他为了维护他自己的权益，所采取的一些维权的动作，我感觉这是上意义。维基百科后面就是有写到陈守娘3个字，所以大家认为说，因为我们这边供奉的就是姑父妈、黄宝姑，然后嘞后面再加个陈守娘，结果人家就认为说我们这边有供奉陈守娘。陈守娘的牌位是在那个结孝祠，就是孔庙。第一，它可以洗清说我们这边，就是没有供奉陈守娘，也不会把我们当成是阴庙。其实陈守娘，我到现在觉得她是受委屈的，应该是你们市政府办这个活动是很棒的，可以把它就是平反了，故事再讲清楚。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台湾最长的传统7月还是鬼月，所以说在这鬼月的时候，我们推出了最强女鬼陈守娘的故事。从去年推出以后，让获得许许多多民众的一个关注。今年我们特别研商请我们文史老师曹老师、蔡老师能够开班，能够带团，能够带领各位来寻访过去陈守娘她的过去的一个历史足迹，包括这个东御殿，包括广泽尊王还有包括这个孔庙等等，还有包括姑父妈庙这些庙宇，事实上对于陈守娘过去的一些传说都有扮演的举足轻重的地位。因此呢，我想不管是你带着寻幽访胜的心情，或者带着这个一丝恐怖的心理，甚至带着要壮胆这个了解过去的一段历史的心情，都欢迎来台南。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中嘉台南地方新闻。下面有一连串的新闻报道，带大家做伙来关心。台南购物节已经迈入第13档，今年嘛是跨越台南400庆典的暖身活动，真侪相关代表拢出席宣传记者会，包括老牌子甲创新的店家，将搭配各种优惠甲促销，做伙拼经济，嘛要互来自全国游客感受台南满满的人情味。会中 OS Studio 嘛以舞蹈教大家如何参加购物节，如何订立发票，创意杂招。其中委托出席，以推荐相关的特色甲盘手，邀请大家踊跃来台南消费，都有机会抽到100万汽车等大奖。空中有机票海上有游艇的休闲这个路上有汽车，所以说都很欢迎那所以说这部分欢迎大家一起来。台南购物节的品牌已经打响了，所以说从
2020年开始，我们的购物节越来越优化，消费金额越来越多，也直接间接带动了许多民众消费的热潮。今年台南购物节较无同的是，过去是单笔消费满额才会当抽奖，不过今年顺应民意，只要累计消费100块就当，而且无论发票或者是收据，小额拢有中奖的机会。所以我们更期待今年可以把好的一个经济再创佳绩带到每一个最基层的地方，来为我们大台南的民众啦，跟包含就是说未来来旅游的民众，大家要记得收据发票都要留好。今年购物节将对9月10号到明年3月10号，规划超过30场的大小系列活动，除了要抽100万的汽车，后小卖公布豪宅要抽，希望再创150万的参与人数，带动超过200亿的经济效益。今日新闻管制采访报道。丰泰所在来大雨，差不多已经为水库补充满满，但救人救命的货库，却因为丰泰原因，货库存即将见底。早至9月5号，南部地区、嘉义、台南、高雄、屏东、平湖、台东等地区医疗用货只剩3天左右，但每天病的需求量却需要2100地。若是无赶紧补充医疗所需的货益，上紧伫这个周末，南部地区的医疗用货就会用了。若是发生紧急用货事件，恐惊会造成正大影响。最近嘉南地区因为我们前几天台风的关系，那么停班停课，那一天我们非常多的捐血活动都取消。那我们那一天光是取消活动就将近3000担。那目前我们今天早上的血液库存量只有4.2天而已。那今天是星期3，我们预计到星期5的时候，库存量可能会低于3天，那是非常危急的一个状态。我们最正常的情形下，希望我们每天的库存量要有7天以上。所以我们到星期5的时候，我们很担心这样的一个血液可能不足以供应我们的医院的病患，所以希望我们的台南地区的一个市民朋友赶快来捐血。关会中心紧急呼吁，希望南部地区的乡亲朋友，只要是身体健康，2礼拜无感冒，食药啊、注射等情形，希望会当赶紧前往附近关会站，或者是关会车关会，为即种见底货库补充救人救命货益。记者张世维采访报道。今年台南文旦比赛已经是第9届，经过2个月严格评选赛程，比果园嘛比水果本身，嘛互台南文旦的水平一档比一档进步。其中有一条适合对77位参赛者当中，颁发龙顶、优顶以及头顶奖等24位，还有1位特顶奖，才由满岛农友郭李春梅摕下文旦王。其中1名品尝，1名将来推荐中秋送礼上好的水果。这个皮这么样的细致那里面的果肉这么样的鲜艳所以说非常非常好吃。而且文旦是一个健康的水果，健康的果品，欢迎大家来9月29号中秋节吃文旦，配合咱的连土族的迄个肥料，就是讲搭配的阮嘛研究真久，到研究到配合甲会好势。台南文旦因为土壤第一条件适合文旦生长的优势，加上农友的栽培管理技术不断提升，所以旁边的滋味互人印象深刻。另外，郭国文团队嘛结合企业持续协助农民行销。透过中秋的送礼，那能够多多享用我们麻豆官田下营的麻豆文旦。那在企业美好方面，我想也要感谢郭国文委员一直在美好我们的企业，帮助我们这些业务农。现场所有得奖的油啊，伊的品质一定拢是水平以上，所以对外观、形体、质地甲重量等条件，农会总干事嘛要教大家经文旦的小撇步。不要那个碰头，就是尖尖那个头的话，可能会比较是新长。然后像这一颗很标准，然后它摸起来毛细孔是很细的，这个就是最标准的。然后还有它的底部这边会有点凹，那这凹的话就是代表它是已经成熟了，所以这是很标准的一个挑文旦的一个办法。乱叫提醒大家，因为满豆文旦品质保证，所以想要选买得奖农友所栽种的卡手就要紧，也无已经供不应求。但新闻管制采访报道。
台南地检署侦办前议长郭信良伫安南区电西自办中卫区一案，郭信良涉嫌向业者索贿1000多万。该案伫7月7号申请羁押禁见61天后，侦查终结。南检伫9月5号以贪污定罪提起公诉。有关郭姓被告、高姓被告于台南市安南区电西自办市地重划案，借势借端勒索财物及收贿一案，检察官侦查终结，认郭姓被告前曾担任台南市议会议长，具有依决预算法规、执行行政机关等法定职务。高姓被告则担任台南市安南区电西里里长，且长期担任郭姓被告服务团队成员。高姓被告因知悉电西重划案有利可图，遂接洽电西重划案业者，欲购买已废地，为协议未成而未能完成买卖。高姓被告竟与郭姓被告共谋，由郭姓被告于110年6月间出面，以高姓被告曾向电西重划案业者提议买卖已废地为端由，向业者强索财物贿赂。业者因口郭姓被告凭借议长身份介入电西重划案进度，且思及日后办理相关程序中可获得郭姓被告协助，遂同意支付共1300万元汇款。另外，有关量刑意见的部分，南检认为过高两嫌，有辱官箴，而且犯后态度无好，建请法官将当量刑。检察官建请法官审酌郭姓被告、高姓被告均为公务员，本应廉洁自持，竟为图一己之私利，利用其等身为议长、里长之职务上机会，向辖区土地重划业者借势借端勒索财物，并收取高达1300万元的汇款，实有辱官箴，应予严惩。且被告否认犯行，犯后态度不佳，建请法院从重量刑，并宣告褫夺公权。记者张世维采访报道。安井显泰是日本安井家族200活动内唯一的传人。这次来到台南，展出家族代代收藏的风俗图，同时结合家己创作的作品，展现跨时空的艺术美学。平常是我的这个展的这个作品是一直都是玻璃为主，可是这一次的展览是展比较大，然后我们的这个我玻璃的这个原来是想有这个想法，然后。原来是我的这个玻璃里面有浮世绘的元素，然后我的这个家族，我的祖父，然后父亲，然后妈妈，还有我，全部都是艺术家，所以每一个人的这个艺术家的想法，所以有一些展里面有以前我跟爸爸还有祖父收藏的浮世绘，然后我爸爸的作品。然后我的玻璃现场展出风俗图作品40件，直径为24百，完整呈现日本明治维新前后风俗图的风格，当中也包含安井显泰个人的10件玻璃艺术创作作品。一般都是做玻璃的人是不会画画，还有一般都是画画的人是不会做玻璃，还有一般都是收藏浮世绘的人也是不会做艺术啊。但是我全部都有会。但是没有那么厉害，还是努力中。但是有一对字的这个特色是还全部都有的意思。日本风俗图流行在17到19世纪，
代表着日本的技术甲历史，佮加上安静现代再来画作以及玻璃工艺，互传统甲现代技术结合，互民众看到无同款的日本美学。台南新闻顺怀采访报道。由市府都发局举办台南主角的计划，今年主要分2大类，包括大专院校组成的创作团队参与主角的竞赛，甲专家师生组成的专案团队改造闲置点来驻村。其中竞赛组的部分总共有9间大专院校，结合台南在地10个民间团体进行社区据点的改造。其中北区大林里一块运动公园，经过台中科技大学室内设计系5位学生的设计，利用暑假2个月的时间，对整地、规划到设计施工，将原本杂乱的公园利用痕迹来架悬，不但保留原有的树木，形成一个平台，而且佫会用个野引举办市集的活动。我们是台中科技大学的室内设计系。当初是有老师，我们的设计老师带我们，问我们说要不要一起下来做台南主角的计划，所以我们就一起下来做这个工程。然后他刚开始有初选，我们很幸运的有被选上，然后选中这个基地，然后来一起做这个工程。然后我们的设计发想是，因为这边是有很多树的公园，所以想要用行架。这种也是木质的材料，然后在这个社区做一些不一样的改造。因为有考虑到他们之后每个礼拜6日都会在这边办市集，市集假如有一个高的平台，就会有更多活动的可能性。他们的工作人员也可以上去布置场地，像是在上面用一些串灯，或是有布条可以连接这个行架，让这个场地有更多活化的感觉。经过2个月的改造，不管是木工、电工，或者是植栽，拢是由学生家己来施作。伫月8月底完成以后，9月初，都发局嘛一一前往评审，希望借由学生的创意甲想法，为社区甲地方注入新的特色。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为着推动大台南的文化发展，台南市文化局甲国立台湾文学馆将展开3档的合作，为推动国际文化交流、深化研究电装电视、促进城市文化参与、建立在地文化社群机制以及其他文化相关等高大面向。我们对于整个台湾文学乃至于台南文学的深化这个其实我想台湾文学馆有很丰富的经验所以怎么样彼此交流是有帮助的。对于注释作家在这件事情，因为我们其实有很多的场域，那文学馆有很好的国际网络那我们怎么一起加总起来那有更多的文学的心血或大师们能够常驻台南。台湾馆最近近年就是在比较是致力于推广这个国际就把这个台湾文学还有台湾的文化推广到国际。那所以如果说我们有这个文化局台南的这个在地的支持，那我想可以更有这个丰厚更有厚度的把这个台湾持续的推向国外。文化局表示，迎接台南400，今年底将出版台南文学史。文化局含台文馆后半年也将启动文化空间美学，运用兰陵文学家、台湾文学基地等等，强化台南在地文学能量。台南新闻顺怀采访报道。感染性腰子结石是因为闭合道感染形成的腰子结石，因为细菌容易藏伫个结石内底，并且造成闭合道的感染，严重者会引发败血症。因此，基比病院闭合外科医师建议，感染性腰子结石除了治疗闭合道的感染，同时嘛会将结石来清除清气。感染性肾结石，它的成因主要就是因为一个反复的泌尿道感染。那常见的泌尿感染的细菌就是所谓的变形杆菌。它这种杆菌呢，它会分解我们尿液里面的尿素，形成这个不溶于水的这个氨结晶。那如果一直反复的泌尿感染长期下来的话，它会把我们这个尿液里面的尿素分解成氨结晶，然后会形成这个结晶化。那结晶久了，它可能会堆积。
同时细菌会躲在这个结晶里面，造成这个结石越来越大。所以后续呢，如果说都不处理，那病人可能后续就可能会造成这个肾功能会受损。那同时他的泌尿感染也在药物治疗会变好，可是没多久可能就会再复发。基美病院毕业外科医师李高汉表示，对着复杂的感染性结石的病人，除了抗生素的治疗，另外传统嘛会使用真皮肾脏造瘘的喙石手术，但因为传统的空喙较大，穿刺的角度容易受限制。现在有微创的真皮肾脏造瘘的喙石手术，如果一个角度无法度将结石清理清去，嘛会用建立无同的穿刺管道。微创的经皮肾脏造瘘碎石手术，相对于这个传统的这个经皮肾脏造瘘碎石手术呢，它的伤口是比较小的。那传统的手术呢，大概伤口大概差不多有1公分。那这种微创的，它的伤口可以减少在1半左右，大概只有0.5公分。那同时，因为我们是做所谓的微创的伤口，所以因为这个微创的伤口呢，可以让我们因为肾脏的那个肾盏的结构呢是有多个角度的。那如果我们只能从一个肾脏的一个角度去处理这个结石，有些时候如果这个结石长满的整个肾脏，我们很难说通过一个角度就去把结石清理干净。那这时候我们就可能需要第2个通道，甚至第3个通道。那过去呢，因为有这个传统的手术，它的这个伤口比较大，那肾脏的损伤会比较大，那大家就不会考虑做第2个通道。那现在也因为是用了这种所谓的微创的这个肾脏造瘘碎石手术，所以后续我们做了第2个通道、第3个通道，其实对肾脏的伤害，其实我们在追踪下来看的话，其实影响不会太大。基美病院对2018年引进微创真皮肾脏造瘘的喙石手术，不但会用搭配这种的方式，提高结石的清除率，手术后嘛用降低痛痛、出血加感染的风险。医师提醒，有感染性结石的病人，在结石治疗完成以后，后续嘛要定期追踪，避免结石佫再度来发生。台南新闻引根采访报道。舞者们一个个跟着音乐的节奏跳起舞来，投入的神情、熟练的舞步、精彩的团队合作，吸引众人目光。所以我就想把这个动力，好像生命活在当下那件事情的力量，把它变成一个舞作。不论是吼叫、哭泣，或是开心的笑，舞者们都敬业地表现出情绪。不过这一次特别的是，他们将要跳出卫武营了，以玻璃路在高雄那座山转战高雄山区，沿着山线翩翩起舞。他们将走访高雄12个区域，从凤山区出发，总共15场演出。那也非常期待，我们会借用这个玻璃路在高雄，我们把艺术带到卫武营以外所有的地方去，我们来用舞蹈来画一幅高雄的地图。这个乐曲当初在听到的时候，它一直重复一个乐章，然后它每次重复的时候，我都会感觉它很激励人心。没有制式的舞台，没有固定的席位，只有音乐、舞者和一支工业用电风扇。透过这种特别的演出方式，为的是要让更多人亲近艺术。大家在台湾制造出来的那个工业电扇，我觉得它非常代表台湾，各个大街小巷你都会看见它。不是在这一个有灯光、有化妆的那一种艺术舞台上演出了哈，让民众能够亲眼目睹，我们的舞者，其实他在表演的时候，他的动作其实是这么真实的。因为许多地点都在山区，团队光是往返场勘的里程数就已经突破2100公里。不过也正是因为有这个机会，让艺文资源相对不足的偏乡地区，不论是学生或是在地民众，都能透过观赏演出更加认识舞蹈。对我们三线的朋友来讲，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难得的一个机会了哈。那所以呢，我们民政局也请我们的所有行政区的区长，一定全力的来支援让我们的表演能够顺利的完成。舞者们以大地为舞台，将要在那些看见山的地方跳舞，让更远的人都能感受舞蹈带来的力量。记者郑光佩、庄淑婷高雄报道。感谢你收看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碧纯，咱再会。